伊那酒那啉落去，伊那那个一定打电话，总有伊那打电话，我都是一定啉酒离开。喂，杨秀伟，我跟你讲，我有一天一定要跟你死的。喂，白哥要控诉了，你真正你竟然跳出来讲话就对了。我跟你讲，伊哦酒那啉落吼，这个不行，都跳起来我。在双腿上面哦，你看，哎，什么事情一定要做到当场？要求要火车便当哎！对，最近新闻最大的一条就是杨秀慧竟然跟白云两个人一人出一行，阴阳蒙蔽啦！哎呦，不要乱讲啦！哦，多得啦！这样子啊，其实哦，这个哦是有这个起承转合的啦，怎么起承转合？你们两个在一起哦，等于也是帮演艺圈除害啦。你要让我，你要知道我的感受。乖，好的感受。我没有吃这么油的啦。为什么？如果说今天是我们自己讲出来的，或者有人拍到，我们还可以说啊，这个是借位，这个是某一种角度，或怎么样，可能有这些问题不太好。但是你们自己发的 FBIG， 你这还能怪谁呢？他不可能是空穴来风嘛，对不对？夜郎哦，真是就拍球了，喝到底了，来喝到底呢，喝到底，啊，一起喝到底了。啊，我老公，你来垦丁，我穿比基尼给你看呐，这样子。哎呦，你来我就穿比基尼啦。这时候在电话里面，我老公，那是在电话，嘿，你讲呸，啊，一跳起来都叫落去安尼啦。我怎么会去想看嘛？你们就是说他只是口角春风啊？哎，对对对对对，互相开玩笑，互相开玩笑，对对。都老朋友啊，哎，都规身躯死了，你要存起个嘴啊！我讲，伊哦，这就是阮咧林志玲甲网红啊，对吼，我讲吼，我不能食言而肥，我说要穿比基尼给你看嘛，所以我就把衣服撩起来绑起来，也是睡衣，说到做到，给他看，给他看，这条，哇，太辣了吧，这手牵你看嘛，我是穿一个海滩裤跟 T 恤嘛，对啊，我们都洗完澡了，这个房间的后面那个纱窗的后面就是海，两位，哎，这个叫做居家。居家服，对，是不是居家服？还在那海滩裤。对，啊，我就跟他讲说，哎，干脆这样子啊，拍完照不抛也可惜。我现在来拍说我们两个在一起了。哦，啊，等一下半个钟头，我们两个再拍一张说喝酒了，安尼啦。我们在一起喝酒了啦。哎，啊，谁知道喝下去就太嗨了啦，都没见，没见困天更了啊，我手机。好，休蛋。困天更，困天更，直接抓到，抓到就。黑狼先困到底，丢，不行，他睡他的，我睡我的，因为我喝懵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回到我的房间。你喝懵有回房有回房间吗？就在隔壁嘛。后来他就打电打来，我现在立刻快问快答，你立刻回答。好，来来来，你的房号几号？我被踢了。不是住自己的房间，抓到了，哪有？来。听听看有网友网友提问，来第一题，第一条，我们看一下这边啊，第一条，想问秀慧姐，《情定北海岸》男主角床上功夫如何？好来，那个我没用啦，哎，我都不用，回不了生意，好不好啦？好小，哎。你这一句话讲的最诚恳，真的是好小，真的没有用过，真的啦，用过态度不是这样了。但是啊，但是态度不是他一直啊，一直这么吹嘘啦。他一直还是一直吹，一直在那边吹嘘说他有多厉害，多厉害。我告诉你啦，他这个人哈，他说不要就是要。无情的喇叭声音。我台币，依然想，依然想，依然想，真紧嘞！啊，所以伊哦，伊讲伊袂介意我啦，哦，伊讲伊绝对袂介意我，但是我咧讲，伊若酒若啉落去，伊若那个。一定打电话，总有伊若打电话，我都是一定啉酒离开。喂，杨秀伟，我跟你讲，我有一天一定要跟你讲你死的。喂，讲真的，我讲真的，不要讲出来。白宇哥，你是喝多少？你到底是喝多少？你就知道我喝有多醉了，而且还是假的。秀伟姐能得好相处、好人缘，圈内所有人都知道。但是吼，人酒了啉落去吼，就变了另外一个人。听说还会骑在白云身上，毛手毛脚。我跟你讲，你真正啦，白哥要控诉了。你真正，你竟然跳出来讲话就对了。我跟你讲，伊吼酒了啉落吼，这个不行。都跳。
你来我双腿上面哦。哎呦，啊你看看，啊都给他抱咧，啊就讲给，啊就给他撸啊那个说来说去啊那。难怪你喝醉你会对秀慧姐讲，就是我生气啊，是不是？不是的，啊你看，哎，什么事情一定要做到当场？要求要火车便当哎。对。哦，这个母汤腰力不好的，你能火车便当吗？因为每次我喝酒哦，我看到他就不是人的相貌，是什么样貌？我看你跟他低啦，啊，是个油啦，跟他告啦，看看我的坐骑，畜生就坐骑，想要坐上去，嘿，我就想捏他的脸，我这样想蹂躏他，这好啊好啊，都好得好啊，哎呦哎呦哎呦，请高桥哦，都好得好啊，哎呦。那是打情骂杀哎，阿爸那爱着个怕死啊，你知道？两位有考虑啊？无归去个到顶去查嘛？对啊，气话嘛？我已经这连考虑都不用考虑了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宪哥，我尊敬他，尊敬到很像我的爸爸。有尊敬，哎，尊敬，因为他的面容嘛，你看我大他五岁，他看起来好像我阿公，有没有？哦，你阿你公有他结婚啦，给做恁阿姑的，好吧？这冰淇属于好呆啦。冰冰姐就说，如果说你们两个到顶结婚的话，他红包要包的比我包的还大啊！对，真的，对啊，对啊。我跟你讲，现在话我就摆在这边，所以我要拱那个冰姐那一包，对啊，冰姐那一包一定大包的，抛砖引玉，他又很慷慨，是不是？你们两个如果结婚，120万，哇，120万，太大包了吧？摊起来，摊起来，啊，赶快来，要在我面前做一次，我确实。假结婚要确实，哎，看伊两个哪里人哦，哎嘛趣味呢，什么话呢？网友提问下一题，秀慧姐曾经说过，两个人脱光光会笑到天亮，哦，会笑到天光，但是事实上，如果只剩下一朵白云，你会认真考虑吗？查甫拢死啊，查甫拢死了了，无半个人。如果都没有的话，剩一个啦，剩一个，剩一尊啦。安尼，我今日来录电火条，录个破皮，生汤生汤生汤补啦。伊讲，干嘛去录条录个歹去？哦，啊，我嘛有我的话讲啊。你讲，你讲，你讲，你讲。有人讲，就讲那要爬杨秀爱安那爬，你知无？请起来，请起来，嘿。你甲看，几条鱼啊？我几条鱼？你当作我是你别孤洞了。我这个孤洞才孤洞啊呢。哎呀，五十多年的孤洞啊呢。所以，我两个吼，仅次于到非常好的闺蜜、好朋友。对。啊，你讲进一步的时，其实两个无感觉啦。对啦。嘿啦，无感觉啦。迄个感觉吼，嘿，无多。有达以上啦，有达以上啦，恋人没有恋人啦。好。